你的本命 idol 是谁？如果有天偶像翻船了，你会继续喜欢他，还是忍痛退坑呢？今天就让我们一起来聊聊成粉日记吧。Hello， 大家好，我是志奇。来自韩国的吴喜娟呢，曾经是艺人郑俊英的头号粉丝哦，追到连郑俊英本人都知道他是谁。他在2019年震惊韩国的 Burning Sun 以及郑俊英群组事件曝光哦，他的欧巴在一夕之间成为了罪犯。事发当天，吴喜娟的心情超差，一回到宿舍就崩溃大哭，哭到像是世界末日。而为了平复心情呢，他找来了一群跟他一样追星失败的亲友，把大家的访谈拍摄成纪录片《成粉》，并在后续出版了《成粉日记》。那一天，我追的欧巴成为了罪犯这本书。明明跟艺人无亲无故，干嘛为了对方的丑闻反应这么的激烈？偶像对于粉丝来说到底有多么重要？本命 idol 翻车，粉丝又该怎么样走出来呢？今天就让我们透过《成本日记》的内容一起来讨论看看吧。不过在开始今天的讨论之前，先让我们进行一段工商服务时间。关姐，你知道其实学会一个东西不需要1万个小时吗？心理学家研究发现，顶尖音乐家他们过去呢都曾经累积过，你看1万个小时的练习，而练习时数只有4到8千的人，技巧呢就是处于一个普普通通的水准。那这个研究后来被一位畅销书的作家引用，最后就变成了学会一个东西必须要投入1万个小时的这个1万小时定律。所以其实不用吗？对，因为最初研究的这个1万小时呢是顶尖水准的需求，如果只是想要学会其实只要4个步骤，有效率的练习20个小时就足够了。那你一定想要知道什么还有比20个小时更快吧？是9个小时。答案是黑佳佳老师。黑佳佳老师推出了乌路争霸，让玩家在3分钟内就能够上手对弈，用最短的时间学会围棋常用的经典招式，一圆成为麒麟王的梦想。乌路争霸由职业棋士与桌游专家共同研发，以真正的围棋为基础，再将运气注入卡牌，再增加随机感与刺激度，还有3种以上的游玩模式，即使是新手也能够与高手一较高下。现在乌路争霸呢正在嘖募资当中，不只有黑佳佳老师线上课同捆包，还有早鸟优惠码等各种折扣可以用哦。现在就点击资讯栏的链接，马上赞助乌路争霸吧。在郑俊英翻车之前呢，吴喜娟曾经是个光荣的成粉。这个词的意思是呢，成功的粉丝，也就是那些有被偶像记得、拥有很多追星成就的人。吴喜娟从国一开始追星，当时她看了选秀节目 Superstar K， 被郑俊英率直的性格跟优秀的才华吸引，从此成为了欧巴的迷妹。生活当中的大小事呢，也几乎都跟郑俊英有关。比如说，他的绰号是俊我，意思是只有俊英是我的世界。他用过的4位数密码，通通都是郑俊英的生日0221。再来，因为郑俊英的外语能力很好，精通中日韩在内的5种语言。为了成为配得上欧巴的粉丝哦，吴喜娟呢在升学时还特别选择念外文高中中文科，甚至她很立志要从事影视圈的工作，这样才有机会跟郑俊英成为合作伙伴。而为了得到欧巴的注意力呢，她自创穿韩服追星，就连郑俊英本人也对她印象深刻，还曾经承诺她，只要你认真念书，好好尽孝，我就会一直为你唱歌。后来韩服少女吴喜娟呢，更以郑俊英铁粉身份上了综艺节目《向星葵》，分享这个追星的历程完全就是成粉认证。但可能就是爱得太深哦，在知道欧巴犯罪之后呢，吴喜娟直接从成粉天堂掉入了拜粉地狱。信仰迫于她呢，开始寻找其他能够理解她心情的拜粉伙伴。吴喜娟在成粉纪录片里面呢，找来了很多跟她有类似追星经验的人进行访谈，部分在电影当中没有呈现的对话，也收录到了《成粉日记》这本书当中。这受访者们呢，来自各行各业，喜欢的偶像也都不一样，但大家共同点都是他们的 idol 通通都翻车了。有的偶像涉嫌酒驾，有的偶像涉嫌性骚扰性侵偷拍，甚至呢还有偶像因为丑闻缠身畏罪自杀，留下了心碎又错愕的粉丝。那回顾整个从热恋到失恋的过程在追星失败之后，粉丝们首先要面对的就是你会在一夕之间失去生活的重心。说到追星会深入粉丝的日常生活，受访者周周表示，没在追星的人可能很难理解追星族的心情，但对他来说呢，爱上偶像完全是命中注定。追星的日子呢，他每天都会在社群巡逻，不会放过任何的消息。一有时间呢，就会重播影片，帮偶像呢把点阅排名冲上去。看到新的作品呢，就要从头到脚分析每个动作，截图收藏。一天结束呢，就连晚上的睡觉都会梦到偶像。那如果平常还要应付学业或是工作，真的会忙到不行。但是对于这个粉丝们来说，追星本身就是一种幸福。所以要是偶像犯罪不再继续活动，粉丝们真的会不知道人生还可以干嘛。
等等，只是不追星就不知道该怎么样活下去，会不会太夸张？偶像存在真的这么重要吗？受访者多恩认为偶像存在的意义就是为了要鼓励粉丝带来正能量，让世界变得更加的美好。举例来说呢，当粉丝在生活上面遇到挫折，像是考试没有考好啊，在公司被老板骂，这个时候呢，只需要偶像一个笑容，一句打气，就有可以获得活下去的力量。那虽然说偶像说到底跟我们一样都只是人，但粉丝们呢还是会期待偶像能够维持大家心中理想的形象。如果人设大翻车不但会让大众很难接受，不少粉丝甚至会下意识的否认，但这又是为什么呢？有些人可能会困惑，为什么偶像出包，有些粉丝还会选择帮偶像讲话？这是因为对于粉丝们来说，偶像是他们很信任的对象。就好像呢，如果我们身边的亲人啊、好友哪天如果突然爆出了丑闻，大家一时间可能也很难接受。再加上呢，演艺圈本来就有很多的八卦谣言，所以在确认消息真实性之前呢，粉丝们通常都会再观望一下。书里面提到，受访者文静呢也曾经跟吴喜娟一起喜欢过郑俊英。他在访谈当中坦诚，看到偶像的负面新闻，当然会感到不安，但第一时间呢还是会选择相信欧巴。就像是2016年郑俊英被爆出了偷拍事件，那个时候的文静跟喜娟呢都选择相信欧巴的人品，而且当年这个案件呢确实也是以无罪结案。对，后来呢又出现相关传言的时候，他们也以为欧巴是被抹黑的，喜娟甚至还在日记里面咒骂记者。直到2019年的群组事件呢，因为罪证确凿，他们才再也找不到继续支持的理由。而在这种巨大的冲击之下呢，粉丝们不但会失望，甚至还会开始怀疑人生。书中提到，很多成粉呢都从小小年纪就开始追星。以作者吴喜娟为例他从13岁到20岁呢，人生有超过1/3的时间都在追星。而对于这些未成年粉丝来说呢，偶像更是形塑他们喜好跟价值观的重要因素。因为喜欢着偶像呢，他们会在各方面都想要跟偶像一样，听同样的乐团，穿同款的衣服，模仿说话的口气、肢体动作，久而久之内化成自己的一部分，形成一种自我认同。所以当偶像翻车时呢，粉丝们不但会对偶像失望，甚至还会自我怀疑，那我现在是谁？如果这一切都是假的，又该怎么办？在强烈的认知失调之下呢，有些粉丝还会自我检讨，担心自己其实也是偶像犯罪的帮凶。像是吴喜娟在知道郑俊英犯罪之后，她就不断的反省，是不是其实从以前的某些蛛丝马迹就可以看出对方的真面目，但自己却刻意的视而不见。另外，粉丝文化的盛行会不会也给偶像过度的名气跟权力去伤害别人？那这样子粉丝不就变成了共犯吗？但关于这点受访者陈炫呢则有不同的看法。他觉得犯罪偶像才是那个对大家有所隐瞒的人。当偶像的形象破灭，粉丝除了大受打击，也可能会开始讨厌身为粉丝的自己。那就这个角度来看呢，粉丝们虽然不是事件的直接受害者但就某种程度上面也是受到波及的间接受害者。但是话又说回来我们谁都不能够保证自己欣赏的艺人会不会在哪天突然爆掉。那当偶像翻车的时候，粉丝们又该怎么样重新振作呢？老实说，书里面也没有提供什么速成秘方。受访者提到，最简单的方式呢，就是要给自己时间，重新适应没有偶像的生活，像是让自己保持忙碌，这样子才不会想东想西。而随着时间拉长心痛的感觉就会慢慢的淡掉。但当然啦，也有些人呢会一直处在比较纠结的状态。这部分呢，喜娟就访问了自己的妈妈，让她从旁观者的身份分享另外一种疗愈自我的方法。这位喜娟的妈妈她一路看着女儿追星，也观察到女儿因为追星而成长。比如说呢，喜娟为了跑活动，从小呢就会自己规划行程，非常独立。当时年纪小，没有钱追星呢，喜娟会先跟妈妈借钱，但之后呢一定会遵守承诺，想办法还钱。而为了向家里证明自己可以兼顾学业跟追星，喜娟也很用力的读书，在学校呢都保持班排第一、校排前几名的水准，之后还拿了这个全校的榜首，录取理想的大学。妈妈认为女儿的偶像翻车了，但这些因为追星而培养的优点，却还是会保留在女儿身上。所以她觉得修复自我的关键在于区分出自己跟偶像是不同的个体。他希望喜娟呢可以更看重自己有哪些成长，而不是那个人究竟有多糟。因为真正重要的一直都是我们喜欢偶像的那个过程，而不是偶像这个人本身。只要意识到这点曾经的心意就不会被浪费，成粉也可以再次的被定义，从成功的粉丝变成持续成长的粉丝。在进入观点以前呢，我们先特别的感谢这期的所有会员因为有大家的支持跟赞助，我们才能够持续运作这个频道，让很多的议题有更不一样的讨论空间，真的是非常的谢谢大家。那如果你愿意支持我们走得更远，欢迎点击频道主页的加入按钮成为我们的会员，或者也可以超级感谢小额支持我们。
好的，那话说回来，我们觉得《宠粉日记》很难得的是，他用了很特别的视角切入，带读者了解粉丝在追星过程当中的酸甜苦辣。我们可以看到他们的痛苦，也可以看到他们确实因为偶像而变得更好。这高低起伏的情绪非常的真诚，是一部很疗愈的作品。在看这本书的时候，我们想到，虽然很多人不会特别追星哦，但在生活当中可能多少都会有偏好支持的企业、政治人物，或者是欣赏的网红啊、YouTuber 之类的。就算这个意见领袖不一定都会犯罪，但也可能因为各种原因翻车，大家都有机会体验到幻灭的时刻。那我们就在想，如果遇到这样子的时刻，或许我们也可以借机问问自己，我们为什么喜欢他？我们喜欢的到底是什么呢？毕竟这些公众人物跟民众之间是有距离的，大家平常呢不太有机会可以认识到他们本人，但我们却会为了他疯狂，到底是为什么呢？在这本书当中，席卷的答案是喜欢一个人就是一种增广见闻。偶像有他的才华跟特质，而喜欢他的过程当中，自己也变得越来越好。就算哪一天没有办法再继续喜欢，至少也成为了更好版本的自己。那另外呢，其实这本书里面还有收录吴喜娟拍摄纪录片的心得，也有讨论到其他的问题，像是翻车偶像该不该再复出，面对太执着，即使偶像都被关了，还要支持的粉丝该怎么办等等。在这边呢，我们也很推荐大家可以亲自去看看这本书。如果之后宠粉的纪录片呢有在台湾上映，也可以多多支持哦。好的，那我们今天最后也想来问大家，如果你的本命偶像翻车，你会继续支持吗？要看这个翻车的状况了。如果没有犯法，偏向把才华跟人品分开还是会继续的支持。不管有没有犯法，即使是道德瑕疵呢，也不会接受。自己应该会慢慢的淡出的去物色新的偶像，让生活有新的寄托。听其他留言分享你的想法吧。最后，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影片，欢迎分享出去，让更多人知道宠粉日记。此外呢，也可以点击这个地方看 Burning Sun 事件以及韩国偶像到底有多血汗。那么今天的这期就到这边告一段落，我们就明晚再见喽。